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西雅图生活频道，我是西雅图姐姐。今天带大家来到灯塔岩州立公园 Beacon Rock State Park， 来俯瞰哥伦比亚河。它靠近华州的温哥华市和俄勒冈州的波特兰市，因此呢，它深受当地的和世界各地的游客的欢迎。我们将沿着栈道登上258米高的灯塔岩石头顶，俯瞰哥伦比亚河。你如果已经有 Discover Pass， 就可以用它来免费停车。如果你没有 Discover Pass 也没有关系，在这儿也可以花10块钱买一张票来停车。过了华州的温哥华，从5号公路下来转到14号公路以后呢，接近到 Bonneville 鱼梯和大坝的时候，也就是钓石鱼的那个地方，就路过这个州立公园。如果你想了解关于钓石鱼的情况，请看我的钓石鱼的视频。这个栈道的由来还有一段有趣的历史。在20世纪初，美国工程兵团呢曾经想把这个大石头炸掉，然后用炸碎的石头在哥伦比亚河那儿建一个码头。华州的一个植物学家、工程师和商人 Henry Biddle 亨利·彼得尔不同意，所以1915年呢，亨利就用1美元买下了这块大石头，然后他花了3年的时间建造陡峭的栈道、扶手和桥梁。1935年，彼得尔的家人把这块大石头和栈道一并捐献给了华州政府，所以我们今天才能来爬这个栈道。它这个州立公园呢，有一个4450英亩的全年露营地，它位于哥伦比亚河谷国家风景区的中心地带，包括9500英尺的淡水海岸线和超过26英里的步道，可供远足、山地骑车和马术等各种活动，所以这个公园还是挺大的。今天我们看到的只是这个公园的一小部分。前面那个门就是栈道的开始。其实我觉得今天有点雾，还感觉更好一些啊，就是有点朦朦胧胧的感觉。这像是一个门一样的，哇！哎，前面就是他们钓鱼的地方，喊一嗓子。马上就要到了。哦，看到顶了。以前还真不知道这个 State Park
不知道这个有这么美，漂亮漂亮。看看这个河是蛮宽蛮大的啊，马上就到顶了。它这个栈道有个好处就是它拐弯，所以呢它不是一下子走这么高，所以感觉没那么辛苦。可是现在已经是汗流浃背，最后这几层比较困难，加油！到了，哇！爬到山顶上，有一种征服了高原的幸福感。欣赏着只有在山顶上才能看到的景观，立刻忘却了爬山时的辛苦，出的一身汗都是值得的。这下山啊，实在忍不住，本来说不拍的，因为这个脚底下不太好走，可是这个景啊太难得了。好，今天就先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